一張動畫聖誕卡，綠色嘅背景佈滿耀眼嘅繁星，雪花紛飛。聖誕卡兩側係聖誕樹嘅一角，都掛有聖誕裝飾。一個個紅色、綠色有圖案嘅波波吊飾上綁咗個蝴蝶結，高高低低，逐一垂吊。波波嘅外圍幻化出金色不停轉動嘅齒輪，樹上嘅燈串亦都跟住慢慢閃動，畫面繽紛。多個金色立體星星掛飾同雪花交織重疊，一閃一閃，若隱若現。聖誕卡底部堆積起透白嘅雪花，接住一串串捲曲嘅金色絲帶散落四周。三隻小鹿拉住坐紅色雪橇嘅聖誕老人，同一大包禮物，穿過繁星，跑向遠處，慢慢消失。聖誕卡中央出現金邊白字，穩中求變。Pursuing change while preserving stability， 逐漸變大，透出光芒。喺滿滿嘅雪花堆上，雪人戴住橙紅色冷帽同埋頸巾，同戴聖誕帽嘅薑餅人一左一右出現。最後企鵝都戴住綠色厚頸巾，走到佢哋中間，大家都面帶笑容，喺茫茫飄雪中翩翩起舞，帶嚟溫暖。小鹿同聖誕老人喺左上角再次出現，仿佛喺繁星中穿梭，慢慢跑到上方中間嘅位置停低。中央嘅金邊白字逐漸消失，再漸變出祝各位聖誕快樂，新年事事如意。Wish you all a joyful Christmas and a splendid New Year。 聖誕卡下方係白色底紫色字，右邊寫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， 上方印有點字。左邊係設計好似隻眼睛連中英文會名嘅會徽，香港盲人輔導會 The Hong Kong Society for the Blind 致意。